扁平的圆脸和呆萌的表情，使一只来自澳大利亚昆士兰州的波斯猫在网络上迅速走红。近日，其主人上传了一段他听摇滚乐舞动摇摆的视频，大受网友欢迎。视频中，文斯顿正坐在摄像机前，盯着镜头发呆。在听到最喜欢的著名摇滚乐队冥河的音乐后，文斯顿迅速振奋精神，一边平躺在地，一边随着节拍来回扭动摇摆，眼睛微眯，纯享音乐的美妙与动感。这只来自昆士兰的猫名叫温斯顿，网友们亲切地称呼它为温斯顿先生。它的主人杰西·琼斯定期在照片墙上分享温斯顿独具特色的照片和视频，让这只胖乎乎的可爱猫咪拥有了1.3万名粉丝。